你还不滚？已经被公司开除了。陆依依冷喝一声，她刚才是在犹豫要不要离开陆氏集团，但见李红这么迫切地赶她走，她当然不能让李红如愿了。李总，这家公司是你的后花园吗？还是说在你看来，我们这些员工都是你的奴隶？陆依依拿出气场扫视了一圈周围的人，故意带节奏。我们都是签订过劳动合同的，工作上没有问题的话，即便是上层的领导也不能随意把我们开除，更何况我还是设计部经理。按照公司的规定，想开除经理以上级别的员工需要经过董事会的同意。李总，你好像还不够格呢。你这个贱人，我跟你拼了。李红彻底怒了，失去理智想上前撕扯陆依依。就在这时，还不给我住手，你们这是又反了天了。陆志成面目狰狞地出现在设计部门口，而站在他身后的居然是徐博文和一些董事。看到李红居然当众闹出这种丑态，陆志成颜面尽失，压着怒意问，又怎么了？志成，你可要给咱们家菲菲做主啊。就是这个陆依依又在网上针对咱们家菲菲，以我看，这个贱人就是想把咱们家菲菲逼死。菲菲可是我们的亲女儿，你忍心看她受苦吗？陆志成眉头紧锁，回想起在医院的事，对陆依依自然是恨到了骨子里，但对于李红这对母女也已经到了忍耐的边缘。他本就是凉薄自私的人，凡事都以自己为先，对陆菲菲也不意外。之前因为陆菲菲的事害得陆家被群嘲，也害得他得罪傅恒之，失去了期盼已久的好机会，也搞得自己现在焦头烂额，他都已经忍了。可是没想到陆菲菲还这么没脑子，没洗白不说，还越描越黑，拼命压都压不下来的丑闻，他居然大吵大闹，直接在公司就撕了起来。最重要的是，现在有徐博文在场，这无异于是当众打他的脸。这本是陆董事长的家事，我们不该管。不过李总，这里是公司，您的家事请不要带到工作中来，您说是吗，陆董事长？徐董说的是，今天是李总冲动了。随后狠狠地瞪了一眼李红，还不快走，还嫌丢人不够多是不是？傅先生，今天请你们来，其实是我有疑问想问傅先生一句。傅先生出手帮助我们，似乎费力不讨好，所以我想知道，你为何要帮我们对付陆志成？傅先生是个商人，应该不只是为了帮助朋友之类的吧？徐博文确实是不太相信傅恒之，虽然陆依依跟他说过傅恒之是自己的朋友，但陆依依太年轻了，阅历和经验还少，说不定会被人欺骗。而傅恒之是个商人，徐博文自己也是商人，商人无利而不往，所以在约定的条件没说开之前，他对傅恒之采取保留态度。他觉得傅恒之肯帮他们，肯定是想图谋什么，与其等他们解决到陆志成拿人手短，还不如现在直接把条件说清楚。若是在合理范围的话，不说陆依依，他自己也会答应的。这个问题有两个答案，还请傅先生明言。以前的原因，陆小姐对我有恩，帮你们是回报。那现在的原因呢？现在的原因，我喜欢她。徐博文也瞬间明白了其中的意思。没想到傅先生如此有眼光啊，依依和他母亲很像，性子刚烈要强，还死心眼儿。凡是被他看上的人，肯定会一头栽进去。傅先生，你可要好好对待依依啊，不然我可不会放过你。陆小姐很好，而且陆小姐就是陆小姐，不像任何人。是啊，陆依依就是陆依依，不像任何人，这样的喜欢才是纯粹坚定的。以后依依就托付给傅先生照顾了，傅先生有任何事尽管开口。看到这里，陆依依不禁心酸，她明白徐博文是真的把她当做女儿来疼爱的，可惜
这番话，本该由那个应该把他当作女儿疼爱的人来说，那个人却巴不得他早点死。妈咪，爸爸把你拐到哪里去了？我都见不到你。听到傅雨辰的话，傅恒之的脸色瞬间黑了下来。这个臭小子，我给你带了寿司回来，快试试好不好吃。秦风一直在家陪着傅雨辰，不禁有些呆。按照先生的规矩，过了时间以后不是不许小少爷吃东西吗？他瞬间回过味来，哦，陆小姐带的，那没事了，先生的规矩在陆小姐面前都不算数。耶，太好了，妈咪对我真好，我正想吃东西呢。跟着妈咪有肉吃，跟着爸爸没饭吃。妈咪你都不知道，爸爸以前每过8点的时候都不许我吃东西，我们班的同学半夜都还有夜宵呢，我以前可羡慕了。陆依依不知道傅恒之还有这样的规矩，只能看向他。傅先生可以吗？没事，先生，如果没有别的吩咐，我就先离开了。秦风原本以为傅恒之会回去别墅，不过看现在的情景，先生怕是又要在公寓里留宿了。傅恒之淡淡地嗯了一声，随后看向陆依依说道，玉辰离开我怕他不习惯。没事没事。陆依依悄悄瞥了一眼被傅恒之光顾很多次的沙发，觉得做奶爸真不容易。秦风要离开的脚步停顿了一下，神情复杂，担心小少爷离开先生会不习惯，之前在老宅闹得天翻地覆，坚决不跟先生住在一起，所以才要来跟陆依依住的是谁？他觉得应该不是小少爷不习惯，而是他们家先生不习惯吧。秦风不禁在心里啧啧赞叹，爱情真是奇妙的东西，连他们家先生这样的人都彻底改变了。傅恒之注意到站在门口的秦风，不禁皱眉。还不走？先生，我马上走。他看了看客厅的沙发，有些心疼，询问先生，要不要我派人送张床来？以傅恒之1米8几的身高，缩居在这么小的沙发上真是太委屈他了，他都替先生鸣不平，为了追求陆小姐容易吗？反正他从进入傅氏集团开始就没见先生这么委屈心酸过，这爱情的魔力真是伟大呀。不用，以后用不到，浪费。秦风不禁在心里撇了撇嘴，确定以后用不到？他怎么觉着再这样下去先生要买房子呢？那先生，陆小姐，我先走了，明天早上我会来接先生上班。客厅中剩下傅恒之和陆依依两个，陆依依有点心慌，只能局促地开口，啊，我先把房间收拾一下，傅先生请随意。傅玉辰虽然非常懂事，但毕竟是个孩子，在家玩了一会儿，地上散落着各种东西，傅恒之默默颔首，有些歉疚。麻烦陆小姐了。傅恒之坐在客厅中，面对现在的公寓微微皱眉，于是开始给秦风打电话，去找新的房子。傅总，是不是金桂园那边的房子有什么问题啊？新的房子需要什么呢？还是要2室1厅的规格吗？不，3室1厅，最好4室1厅。秦风一阵惊愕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怎么感觉先生好像要跟陆小姐长久生活在一个屋檐下的样子？是，傅先生，我马上安排。公寓中，陆依依听到傅恒之的话，有点疑惑奇怪。傅先生要找新的房子吗？是您和小少爷住的吗？不，是我们。啊？陆依依懵逼了一下，良久都没有反应过来。不知道是不是自己想多了，他总觉得进展有点快。毕竟如果真的找到房子，他们住在同一个屋檐底下，那跟情侣间的同居有什么区别？虽然他们现在身边带着两个孩子，还算不上是情侣。现在的房子太小了，我和玉成会打扰到陆小姐，在陆小姐答应之前，我不会对陆小姐做任何失礼的举动。
依依震惊了，他到底在说什么呀？居然可以这么严肃认真的讨论那种话题吗？那个傅先生决定就好，我没有意见。联想到某些儿童不宜的画面，陆依依的脸色涨得通红。其实找新的房子也好，毕竟傅恒之和傅雨辰经常来往这里，总是让傅恒之睡客厅也不好。陆明宇和傅雨辰探着头偷听他们在客厅中的动静。舅舅，我怎么觉得我们的存在耽误了爸爸和妈咪的相处呢？傅雨辰皱了皱白皙细嫩的小脸，又在心中坚决地否定，他才不会耽误爸爸和妈咪呢。以爸爸的情商，如果他不在的话，要等到猴年马月才能把妈咪追到手啊。不料陆明宇却附和地点了点头。傅雨辰的小心脏被中了一箭，开始扎扎的疼。那怎么办啊？不如我们想个办法，给爸爸和妈咪制造机会单独相处吧。陆明宇看着人小鬼大的傅雨辰，不禁在心里怀疑，这小子真的是个四五岁的小宝宝吗？怎么看起来比他这么十几岁的少年还成熟？尤其在情商方面，不得不说比傅先生好多了。你决定就好，我都听你的。虽然他也希望让姐姐跟傅先生在一起，但是他更想给姐姐时间，让姐姐自己做出选择，所以出卖姐姐的事情他是绝对不会做的。但如果是傅雨辰先起的头，那就不一样了。要怪只能怪傅先生和姐姐都太慢热了，他们在旁边看着都快等不及了。之前爷爷奶奶要给我报一个夏令营的活动，但是我不想离开妈咪，就拒绝了。不如我们一起去吧，就两天的时间，很快很快就能回来的。陆明宇以前从来没有参加过夏令营，学校里每次举办活动的时候都是要钱的，陆家不给他钱，姐姐单是负担他的医药费就很辛苦了，因此陆明宇每次都很懂事地回绝这些活动。现在听说可以一起去夏令营玩，陆明宇不禁有些心生向往。好，先生，陆小姐的房子已经安排好了，不过大小姐那边似乎已经发现陆小姐的事情，刚才在四处打电话询问你和小少爷的下落，虽然目前还没查到陆小姐那边，但我担心。明天安排陆小姐搬家。她这个妹妹的性格傅恒之还是很清楚的，偏执，容易相信别人，一旦她认定的事情，刨根究底的也要挖出来。傅婉婷一直千方百计的想让苏云熙嫁进傅家，若是让她知道陆依依的存在，肯定会找麻烦。她不想再让陆依依受到一点伤害，尤其是这种伤害来源于她或者她的家庭。而在另一边，喂，我警告你啊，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我是我哥哥的妹妹，怎么打探他的行踪都不可以了？告诉我，哥最近都去了哪里？他是不是和一个姓陆的女人在一起？电话那头不知道说了些什么，傅婉婷听了更加生气了。哼，你们不告诉我，我自己去查。苏云熙安慰说。婉婷，别再生气了，或许是你多心了。怎么可能是我多心呢？想起在医院里遇到的陆依依，傅婉婷就气不打一处来。我哥的性格我还能不了解啊？如果他现在真的跟那个姓陆的女人在一起，他就肯定是被那个狐狸精给迷住了。不然你见我哥对谁这么上心过？这么神神秘秘的，不就是怕被我知道去找那个姓陆的狐狸精的麻烦吗？苏云熙闻言脸色一变。是啊，以前的傅恒之哪里会在意女人呢？别说住在一起，就连看一眼都觉得是奢侈，这种事情他但是想想就觉得不甘心。这位姓陆的小姐是？傅婉婷以前是不认识陆依依的，还以为是个见钱眼开的小白莲，直到最近陆依依和陆菲菲在网上发生的那些事情，陆依依的照片被人爆了出来，她才知道陆依依和陆家的关系，也就是个她看不上的小公司。
就算陆菲菲亲自到他面前提鞋，他都懒得看一眼，还觉得会弄脏了自己的鞋。连陆菲菲都不配，在陆家被当成下人的陆依依又有什么资格？哼，还不是陆家那个贱人，最近网上很火的那个。苏云溪一怔，想起网络上流传的照片，陆依依不是那种美得很有攻击性的类型，可是却让人觉得有一种莫名的舒服，全身上下的气质也很好，也难怪傅恒之会动心。怪不得最近陆依依和陆菲菲的事情闹得这么大，最终吃亏的都是陆菲菲，原来是傅恒之在给陆依依走靠山。这是不是就是说明傅恒之和那个陆依依的关系已经很密切了呢？那怎么办？那个女人我知道，一看就是很有手段的。想对付一个陆依依，她有一千种办法，只是未免在傅恒之面前露馅儿，还是要傅婉婷来。哼，我就不信抓不到她的把柄，等着瞧吧。说着，她又拿起手机拨通了一个电话，让人开始从监控查起，果然很快就有了消息。什么？那个女人居然住在我哥的金桂园公寓里？你确定是那个姓陆的贱人吗？听了对方的回话，傅婉婷简直不敢相信。金桂园公寓是傅恒之私人休息的地方，别说什么莺莺燕燕的女人，就是她这个妹妹都不被允许过去。陆依依那个女人怎么可能？我们也不清楚，但监控显示先生最近这些天一直带着小少爷去金桂园的公寓住，至于公寓里面，为了保证住户的隐私，是没有监控的。傅婉婷这才不甘心地挂断了电话。婉婷，怎么样了？明天我们去金桂园公寓一趟，我就不信抓不到那个女人。见傅婉婷一副要上门找麻烦的架势，还要拉着自己，苏云溪故作为难地说，这样不太好吧，让傅先生知道会不会生气呀？要不你还是先找傅先生问一问吧。我哥要是知道我在调查他的私事，肯定会把我从傅家赶出去的。而且你也看到了，我哥身边的那些人遮遮掩掩，根本就不告诉。你觉得我主动问我哥，他能告诉我吗？肯定会把那个女人藏起来，不让我找到。云溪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善良？我哥都快被那个女人给抢走了，你再犹豫，以后可真的一点点的机会都没了。反正在这个世界上，我只认你是我嫂子，其他女人想都别想。苏云溪心中愤恨，但表面又装出柔弱的样子。可是如果傅先生知道的话？我哥知道也没事儿，你要是担心他误会你，到时候把事情都推到我身上就行。苏云溪等的就是傅婉婷这句话，他掩饰内心的狂喜，装作勉为其难的样子。那好吧。妈咪要抱抱。小少爷该起床吃饭了，不然待会儿要迟到咯。陆依依忍不住上前抱了他一下。傅玉晨身上软软的，还有股很好闻的奶香味。妈咪，可以给我穿衣服吗？依晨，自己穿。他向来对傅玉晨的要求严格，从傅玉晨三岁的时候就让他自己穿衣服，不让保姆帮他了。现在就算离开大人，傅玉晨也能独自照顾好自己。可惜遇到陆依依以后，找了陆依依做靠山，这小子就越来越不像话了。可是别的小朋友都有妈咪穿衣服。这句话瞬间刺痛了陆依依的心。傅先生没事的，小少爷还是小孩子嘛。妈咪，我不是说了吗，你以后不可以叫我小少爷，应该叫我的名字。好，那玉晨，我给你穿好衣服，等下你要自己洗漱哦。傅恒之站在旁边看着这一幕，不禁有些心生忧虑。以前那些女人接近自己，他总担心那些人对傅玉晨不好，所以也总是一副将他们拒之千里的态度。现在他却担心陆依依对傅玉晨太好，他的性格太温柔了，尤其是面对孩子，
以后若是把傅玉晨宠坏了怎么办？对了，玉晨，这是给你做的水果便当。哇，妈咪，你好厉害！还有谜语的，傅玉晨其实是不喜欢吃水果和蔬菜的，但遇到陆依依以后，这些坏毛病全都改了。他不想妈咪辛辛苦苦做饭菜，因为自己不喜欢，让妈咪失望，所以就算不喜欢也要喜欢。啊，还有傅先生的，现在天气热，多吃点水果，补充水分。他还记得自己对傅恒之的承诺，只是想来想去，都不知道应该给傅恒之准备什么。正好看到冰箱里有水果，就随手做了几个水果拼盘。傅恒之食盒中的是用橙子和苹果组成的狮子图案。狮子虽然凶猛，但是安静的时候就像个优雅温柔的贵族。他觉得这样的形象正好符合傅恒之的性格。傅恒之嗯了一声，虽然没有多说什么。哇，妈咪偏心，为爸爸准备这么多，我要跟爸爸互换。外面的垃圾桶更大，你要吗？傅雨辰立即委委屈屈地闭嘴，用可怜巴巴的眼神控诉傅恒之。看着父子两人有爱的互动，陆依依不禁微笑起来。雨辰还是小孩子呢，水果虽然好，但是不能吃太多哟，不然会生病的。雨辰喜欢什么可以再告诉我，我给你做。好。傅雨辰甜甜的应声，与此同时还在心里不服气的想，还是妈咪温柔，不像爸爸。他怎么会有这么冷漠绝情的爸爸？幸好有妈咪疼他，所以他要怎么样才能把妈咪拐回家？爸爸妈咪，之前爷爷奶奶想让我参加夏令营的活动，我可以带着舅舅一起去吗？就几天的时间，很快就会回来的。这，陆依依有点担心，毕竟陆明宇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出过远门，而且陆明宇和傅雨辰都有病，一个还好处理，万一两个都遇到点意外怎么办？好不好嘛，妈咪，你看舅舅天天闷在家里学习，都快学傻了，正好趁着这个机会出去，也能多认识一点朋友，你说是不是啊，舅舅？陆明宇心中一阵苦涩，想给陆依依和傅恒之制造单独相处的时间，但至于说他傻吗？他只是比较懂事，不想给姐姐添麻烦而已，怎么就学习学傻了？但见陆依依看向自己，他也连忙表现出渴望的样子。姐姐，我可以照顾小少爷的。陆依依也知道陆明宇有点社交障碍，现在肯主动出去自然是好的，于是也就不再阻拦了。好，不过你们要小心一点，知道吗？有什么事情一定要联系我和傅先生。好。傅雨辰爽快答应，又看向傅恒之说，那我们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妈咪就交给爸爸照顾了。陆依依无语，她还以为傅雨辰和陆明宇都不在家，自己能清闲一点呢，怎么看着这两个孩子有点问题呀？这不是在给他和傅恒之制造单独相处的时间吗？先生，给陆小姐和陆少爷准备的新房子已经好了，今天就要搬出去吗？尽快。随后又看向陆依依试探问，可以吗？可我们的这些行李，我今天还要上班。这点不用担心，我会安排人将陆小姐的东西妥善保管好的。啊，好吧。其实傅雨辰和陆明宇要去夏令营，他是不想这么快就搬走的，不过昨天傅恒之也跟他说了一些事情，傅婉婷那边好像在查他的事情，应该很快就找到这里来了。他倒不是害怕傅婉婷非要躲着他，只是不想跟那位刁蛮任性的大小姐发生冲突而已，毕竟傅婉婷是傅恒之的妹妹，他不想跟傅恒之的家人发生矛盾，能避免就避免吧。秦风安排的人很快来了公寓，清洁工那边刚走，傅婉婷和苏云熙就找上门来。陈经理，怎么是你啊？陈经理看了一眼苏云熙，也瞬间明白了他的来意。啊，先生和小少爷最近住在这边，我来给他们收拾东西，
顺便让清洁工过来打扫房间。大小姐和这位小姐怎么这个时间来金桂园公寓？陈经理一直负责安排傅恒之生活起居上的事情，而且年纪比较大了，当他们的姑姑都可以。除了我哥和玉晨，这里没有别人吗？之前我从我哥的手机中听到有别的女人说话的声音，应该是住在这里的。大小姐应该是听错了吧，或者听到的是保姆的声音。这里只有傅先生和小少爷住着，并没有其他的人，只有保姆偶尔过来准备餐食和打扫房间。是这样吗？啊，傅先生最近工作比较忙，这个公寓距离公司比较近，还方便照顾小少爷。是少爷让大小姐带着这位小姐来看小少爷的吗？我可是我哥哥的妹妹，我哥的地方我想来还要争取他的同意吗？他迈步走进房间，四处打量了一下，果真没有其他人的东西，空荡荡的，很干净。没有抓到陆依依，他顿时泄气，只能看向苏云熙。我们走。傅婉婷和苏云熙走后，陈经理就给傅恒之打了电话。先生，刚才傅小姐和苏小姐来了。可曾发现什么？没有，我们已经将陆小姐的东西全都转移到新的公寓。金桂园的公寓已经清理完毕，大小姐在这里转了一圈，什么都没发现，就带着那位苏小姐离开了。辛苦你了。随后就挂断了电话。刚才总裁跟他说辛苦你了，不会吧，还是他听错了？要知道傅恒之向来性格冷漠，对于工作上的事情没有挑剔他们就不错了，居然体恤他们。陈经理不禁感慨，自从先生跟那位陆小姐在一起以后，整个人好像变了个人，至少比从前变得有人情味多了。以前的傅恒之太冷了，完全的工作机器一样，也想把员工变成机器。